各位弟兄姊妹，各位朋友，你们好。今日是2023年1月1日，在大年之初，首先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来紧这一年身心灵都非常健康。趁着这个年初一的日子，想同大家呢是思想一个题目，回顾与回应。经文是雅各书第四章13节至17节。在中文有一个字非常有趣，就是这个终字，终结的终字。原来这个字是一个很古老的字，早在甲骨文的时代已经有的了。最初甲骨文这个字是怎么写法的呢？就是好像有一个尖角，尖角的两端呢是有一嚿嘢。根据说文解字所讲呢，这个是象成端终结之形。旧阵时呢是没有文字的时候呢，就是城中打结记事嘛，当城末打成一结的时候呢，就表示这个就是终结了。但也都有些文字学家呢就解释话呢，那两嚿嘢呢是敲响个乐器，在音乐终结的时候哼然一声，然后归于死寂，这个就是终了。无论点都好啦，终这个字在中国文字是极有诗意的。无论是结成记事下面的下垂之结，又抑或是音乐的终结，两者都有一种说不出的庄严。事实上，终结是一件既庄严又神秘，亦都带有伤感的事。我就想翻起杜甫所写一首诗叫《国庭》，就将这个终这幅图画描绘得非常凄厉真狂。岁暮阴阳吹短景，天涯霜雪齐寒宵。五更鼓角声悲壮，三合星河影动摇。野哭几家闻战佛，儿歌数处起如潮。卧龙跃马终黄土，人事阴书万寂寥。所谓岁暮阴阳吹短景，就是指年终的时候特别觉得时间过得好快，光阴催逼，哇，又一年来得快去得快。天涯就指到天的终极，天边的雪在天涯的寒夜也都是终止了，这个正是天涯霜雪齐寒宵。但是这些都不是最凄惨，夜之中五更时分，军中的战鼓之声又起了，配上三合急流的水声，特别来得悲壮。但最悲惨的都是战佛之声一道，人的生命就终结。无论你是卧龙先生诸葛亮，或者是跃马称帝的公孙述，虽是英雄豪杰，还不是终于黄土。真是所谓卧龙跃马终黄土，人事阴书万寂寥。这首诗就好像一个丧钟敲响了，终一声，全盘归于死寂。又凄惨又神秘又壮丽，这个就是中国文字中这个意境。但相反来看，圣经希腊文这个字叫 telos， 就完全不同的意境出现了。这个字在新约圣经出现过42次之多，其中不少是指到世界的末日。马太福音24章6至14节，马太福音13章13节，路加福音21章9节。有学者统计呢，圣经每七节圣经就有一个提到这个世界的终结和耶稣的再来。对基督徒来讲， telos 就不似中国人所讲的终，没有盼望，没有前途。随着世界之末就是新天新地，随着旧人之终就是新人之始，随着死亡就是复活和永生。这个字不是带给人伤感和悲哀，而是活泼的盼望和生命力。保罗在哥林多后书第四章十六节就这样讲法，所以我们不丧胆，外体虽然毁坏，内心却一天新似一天。我们这至暂至轻的苦楚，要为我们成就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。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，那是顾念所不见的，因为所见的是暂时的，所不见的是永远的。这个给我们看到有两种不同的人生观。一种是没有盼望的人生观，死了什么都没有了，
今日我哋拥有嘢都系借翻嚟，都系翻简谱，有一日就会失去。另一种人生观，圣经所俾我哋嘅人生观就是、有盼望，有将来，有新嘅天地，有永生。其实盼望唔系净系将来，亦都响影响到我哋而家。所以我觉得喺今日嘅世界里面，我哋有两种唔同嘅心态。一种我叫做回应嘅心态，系对现今呢个世界只系识得去回应 reactive 嘅心态。但系有一种唔同，一种系回顾嘅心态 reflective 嘅心态。由呢一种嘅回顾而带嚟盼望，因为我哋有将来嘅盼望，以致我哋将个盼望活喺现今嘅世界里面。回应嘅心态系将自己埋没喺生活当中，失去方向，失去目标，失去意义。所谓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随波逐流，任由人生喺风浪，人生嘅风浪将自己飘来飘去。我哋嘅生命只系回应每一个人生嘅风浪。另外一种嘅，我哋叫做回顾嘅心态 （reflective attitude）。我哋会问：究竟呢啲事情发生有何意义呢？我活得有冇价值呢？我活得有冇意义呢？人生有冇盼望呢？或者我哋睇睇呢段圣经，就将呢两种唔同嘅人生观，呢种两种唔同嘅心态描绘得非常精彩。首先我哋睇睇回应嘅心态，喺雅各书第四章十三节呢，一开始嘅时候雅各用一个非常有趣嘅字，中文译本亦做核，英文亦做 now listen。其实这个字表明一件事，就是我以后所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。就好像我们广东人说听住，留心听住。我们可以说醒翻啦，听住啦，因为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信息。你可以批判的听，你可以怀疑的听，你可以客观的听，但你一定要听，听了才会明白，听了才会认真考虑。今天我们的问题就没听，或者拣来听，或者合心意先听。不合心意就唔睬你，唔听。所以雅各就用一个非常强烈嘅字话：你哋要听住，听住啲乜嘢呢？话你们有话说，要表明当时流行一种嘅人生观啦。你们有话说就系当时流行嘅人生观，人人都以为呢个系金科玉律，人以为呢个天下第一道理。有话说就系跟住大家嘅路线走，俾世界牵住鼻子走。这个是反应的心态的人生观的第一个事实。我们活在一个大染缸当中，我们时常跟着有话说的价值观去做人。人以为望是一种属灵的象征，我就望给你看。人以为拥有名牌就够烟的，我就想尽办法 买名牌。人以为呢、你仔女有成就的、做律师、做医师、做工程师等等、于是我就逼你仔女去做。我哋活喺一个人人有话说嘅框框里面，冇咗自我，冇咗目标，只系活喺一个大海中，随波逐流。因此，我哋就好睇重人哋点睇我哋法啦，非常敏感啊！如果人系接纳我、重视我，咁我就觉得有价值。我嘅生存、我嘅目的，似乎系喺人人有话说嘅哲学当中。反应的心态不单止是活在你们有话说这个框框里面，也都是活在在今日明日我要的框框里面。我们不单止是对人的说话敏感，反应过敏，我们的时间今日明日我要什么，反应都是极之敏感的人。什么叫做今日明日我要呢？你打开你自己的记事簿，你就会看到充满了今日明日我要做这样我要做那样。我不是说我们不应该计划飞行，我是说我们成为了成时间、死线、忙碌的奴隶。有很多人跟我说我没有时间做这样东西，我没有时间去礼拜堂。那我通常就笑笑跟他说，世界上只有一种人没有时间，死了就没有时间。我们个个人都有时间，问题就是你看什么东西是重要你去做而已。但相反来说，我哋好多时间就成为咗呢个时间嘅奴隶，任由去控制我哋自己。我哋成为咗
一个冇主见、被吓捆绑嘅一个人，成日望呢样望嗰样，喺忙碌当中失去咗目标、失去咗方向、失去咗自己，就好似好耐之前Nissan有一个咁样嘅广告啊 ，We don't drive, we are driven。事实上系啊，好多人冇咗自己，唔系自己去驾驶啊，而系被人推动啦。我哋做牧师啊，好容易系咁样。一翻到教会就赶住做呢样，赶住嗰样，吓啊，赶住讲章，赶住查经资料，赶住去查经班，赶住开会，一连串要我做呢样，帮我做嗰样。我发觉好似失去咗自己，好似自己喺一条破船里面，呢个破船有个窿，渗啲海水入嚟，啊，泼得呢个水，嗰度又有，泼得嗰度，嗰度又有，似乎永远做唔完。我哋就喺度补窿补镬。渐渐我发觉我只是扮演一个牧师的角色，而不是真正做牧师，失去了自己，失去了方向，失去了目标。我发觉我只是做工，只是完成差事，而不是真正做个牧养的工作。这个就是反应心态的第二个特点。没多久之前呢 ,Fortune Magazine 呢就访问这个标记。这个 Microsoft 老板记者问他，你有没有想过宗教的问题，有没有想过，有没有参加教会，他说这些太虚渺了，不切实际，我没有时间去做。不是没有时间，而是他被时间捆绑了，他成为了时间的奴隶，失去自己。最后我们看看反应的心态有第三个元素。第一个就是自我形象有关的，人人有话说，那就跟着去做了。第二个就是时间有关的，今天明知我要乜我要乜。第三个就是同人生目的有关系，人生的价值有极之有关系。就好像圣经说，我要往城里，在那里住一年，作买卖得利。这个是什么的目标？是什么的人生观？作买卖得利，满肚子的计划，今日去这里，过日去哪里，这里买什么股票，搞什么地产。我要搞到成为李嘉诚第二，搞完一个 project 就另外一个 project， 呢个咪就是我哋人生目的咯。我哋对钱嘅敏感非常大噶，值唔值呢？我哋嘅情绪，我哋嘅喜怒哀乐，完全在乎一个字，呢、这个字系咩啊？利扰。股票升嘅时候，咁我哋唔开心啦，股票跌嘅时候我哋唔开心，我哋嘅喜怒哀乐。我哋嘅人生意义全部在乎呢个利字。耶稣喺路加福音就描绘呢啲人咧，系叫做蠢材笨蛋。耶稣讲一个比喻，系咪有个财主田产丰富，心里盘算我要做呢样，我要去做嗰样，我要起个更大嘅，我要收藏更多粮食，冚唪唥搞掂晒啦，就对话灵魂啊！你现在有这么多财物，可以作多年的费用，只管安安日日快乐吧。神就对话蠢材，今晚要你的灵魂，你所预备的要归谁呢？小甜甜没机会看到的经文，不是他都有不同的看法。总括来讲，回应的心态是一个没有自我、没有方向、埋没了自己生命的人生，只是活在人人以为的框框里面，只是寻求人生暂时的喜短暂的欢乐，亦都活在这个时间的框框里面。They don't drive, they are driven. 他一生忙忙碌碌，不知为谁，为谁辛苦就为谁忙。耶稣说，蠢材，今晚要你的灵魂，你所拥有归谁呢？我们再来看一看回顾的心态，一个 reflective life 是怎样。14至15节了。其实明天如何你们还不知道。一个回顾的人生是要得明天不在我们的手的操纵之下，明天如何我们还不知道。我想到存在大师卡牟写过一个非常有趣的小说叫 Caligula。Caligula 是罗马大帝国，当他爱人死的时候，他抱着个尸首不放，极其伤心。突然间悟出一个人生的大道理，原来人是会死的。所以人咪活得不快乐咯。但佢睇一睇周围嘅罗马嘅人民，佢哋好开心喎。喺卡拉古拉睇嚟，佢哋之所以快活，就是因为佢哋自欺，活喺一个虚妄里面。佢以为日日都有听日，佢哋逃避，
假意自己睇唔到，其实每个人都知道有一日佢哋冇咗听日。当佢哋面对一个冇咗听日嘅时候，佢哋就悲痛。啊，今日佢哋仍然快活，就系因为佢哋自己呃自己嘅。于是佢就运用佢绝对嘅权力去滥杀、制造动乱。突然之间，死亡笼罩住整个罗马帝国，就因为死亡可以随时临到每一个人。同时，卡拉古拉更将呢个道德嘅次序颠倒，善就为恶，恶就为善，而死亡将一切善恶都消解。卡摩称之为生命的荒谬。一个 reflective 的人生，就好像所罗门王在传道书第九章第一节说，当我将这一切事放在心里，详细考究，详细考究就是当我去 reflect 这些事的时候，就知道一切都在神手里面，而人呢，或是爱或是恨，在他们面前无人晓得，然后就归死人下去。每一个人都不知道听日发生什么事，但每个人知道每一日，每一个人有一日都会冇咗听日，所以耶稣显然比卡摩智慧得多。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，因为明天只有明天的忧虑，一天嘅难处一天当就够啦。或者今日系最后一日，我哋就好好把握今日，享受今日，活得精彩。一个回顾嘅人生，唔单止睇到人人都有一日冇咗听日，所以要好去享受今日，同时亦都会问我哋嘅生命系咩？原来是一片云雾，出现小时就不见了啊！希腊文用一个好有趣的字去形容 ，poia，poia 咧系嘅 poias 嘅阴性词，个意思就是究竟生命系乜嘢咧？究竟做人为乜嘢咧？点解有咁多人可以为我牺牲？我做人又有咩意思？有冇辜负佢哋咧？当我们看到我们所追求的都是翻简谱，出现小时就不见了。我们的生命好像一片云雾，所以人生如朝露，世事若幻影，光阴者八代之过客，而浮生若梦，为欢几何。一个能够回顾的生命，就一定珍惜我们的生命。虽然在我们的生命如飞如去，如水冲去，如睡一觉，如早晨发芽草，早晨发芽生长，晚上割下枯干，但我们仍然可以求神给我们智慧的心，好叫我们数算我们日子。末世的生存不是消极，是更加积极的。我们不要误会，以为回顾的心态是不计划，是命运色彩，是消极，是躺平，非也。问题不是在乎计划不计划，而是在乎为什么要生存，为谁生苦，为谁忙。如果你比较下回应的人生和回顾人生，最得我们归纳是几样东西。回应人生是短暂的，回顾人生是有永恒的。当神 回应的人生呢，是当神没到的。回顾人生是当神有到的。回应人生是自我中心的。回顾人生以神是中心的。雅各将这个回应的人生描绘得很精彩。他说，主若愿意，我就可以活着，也可以作这事或作那事。回应的人生就不理嘛，回顾的人生他就会看到一切都是以神来做中心的。或者我举一个例子，一个钢琴，他的目的就是跟做钢琴的人给他的目的，他是被人弹奏的。假如这个钢琴有一天说，我不想被人弹奏，我来煮饭，那这个钢琴是没用。就是说人的生存是上帝赐予他的意义，当我们要离开上帝给我们的意义的时候，那我们存在就没有价值了。我们人生当中只是一个的回应的人生，好像在大海茫茫，随波逐流，飘来飘去，飘到哪里就去哪里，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雅各说，主若愿意，我们就可以活着，或可作这事，或作那事。所以去到十六至十七节的时候，这种人生观对我们是怎样呢？其实每一个人心底里面，无论你是信耶稣不信耶稣，都深深觉得人生是短暂，虚渺不安。但不少人不以为然，不信，不热心，当神没到。两个原因，十六节是第一个原因，现今你们竟然张狂夸口，用这样夸口的都是恶的。这个我叫做江湖心态。什么叫夸口？希腊文那句阿拉颂尼这个字呢，是指到江湖容易，自夸能够医奇难杂症，一切都可医好，
其实一片胡言，一片谎言，自欺欺人，盲目嘅，唔肯去回顾嘅，唔肯去睇下自己庐山面目嘅，佢净系发梦自己系啊呢啲嘢俾我满足，睇唔到自己嘅软弱。呢啲江湖术士啊，啊呢啲江湖吓、啊、口吻啊，江湖本色，中到头嚟系极之可怜，自夸，以为自己就搞掂。今日世上好多人都系自夸，唔喺上帝面前谦卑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记咗第十七节：人若知道行善，却不去行呢，呢个就佢罪啦。即系所谓行善呢，唔系指到行善事做好事，唔系啊。行善咩意思？呢个系单数呢个字，卡隆做一件好事。呢件系乜嘢好事啊？好事就睇到自己软弱、罪恶啦，愿意投身、委身喺耶稣基督里面求佢赦免啦。主若愿意就可以做呢样嘢，就可以做嗰样嘢，就好似一个病人，佢知道自己有病先去睇医生。如果一个完全愚拙嘅人冇事啊，冇事啊，唔肯去睇，咁咪结果死咯。同样一样啊，今日人若知道行善却不去行，呢、这个就系佢罪啦。佢知道自己系唔掂啦，仲要靠自己唔去降服喺神嗰度，呢、这个系咪最蠢？今日我哋仲等乜嘢？我哋用乜嘢藉口唔去将我哋嘅生命交俾神？唔通我哋就系要到生命危难嘅时候先至将生命交俾神？我成日觉得有几种人生观，一种人生观咧就系、是、不知不觉，冇麻木嘅，唔理嘅，呢、这个就系我所讲嘅，净系识得回应。一知咧就系、是、先知先觉，一早已经知道。人做乜嘢嘢，有一日都会冇晒。预先佢就知道寻求永生嘅道理。第三种就系后知后觉，到到有危险、有危难、病危嘅时候，先至谂住啊，神啊，我要求你。呢啲三种病、三种嘅态度，你系属边种呢？今日我哋系 reflect 我哋嘅人生咧，就 react 我哋人生咧。或者我哋都值得问一问2022年同2021年我哋有冇分别，有冇成长。如果今日上帝就要你收回，你预备好未？有咩阻隔，有咩吸引力叫我哋离开咗上帝？系我哋自我形象睇重人哋点睇法，喺忙碌嘅生活里面失去自我，又抑或你冇咗人生嘅目的？耶稣话，凡劳苦担重担到我这里来，我一定俾你得到安息。保罗讲得更加好，我哋活着嘅唔系顾念嗰啲所见嘅事，所见嘅事都系暂时，系顾念嗰啲有永恒价值嘅嘢。今日我哋追求啲乜嘢嘢呢？与其曾经拥有，不如天长地久。愿上帝祝福大家。